炮派，炮派，老罗特搜你该知道的关键字，臭椅子，超哥。流量鬼才再度发威，那个不管跌倒了几次，每次你以为他会一蹶不振，他却又都能够再爬起来，攻占各大网络媒体版面。前英雄联盟世界冠军 AKA 台湾法院的常客，爱钱七分，牛排三分，政治不熟，和牛全熟，美食公道博透椅子，去年才因为批评网红超哥超派炸鸡狗都不吃，以及倒洗油锅废水事件，在网络引发一番论战，两人之后又在贺龙夜夜秀上演大和解戏码，这次美食公道博再度出动，目标是超哥新开的日料店，只是吃没几口就被醋饭给触犯了。来评一下我们那个，超哥那个醋饭超难吃，超难吃吗？醋饭超难吃，但是鱼肉是好吃的，还是要给你点面子。有赞钱的话，我就你做主播。这样就是千万不要，为什么我不允许我的店做出这么难吃的醋饭？我们做餐饮，我们是希望可以让每个人起码都有一个物有所值的感觉。那你今天批评我，鸡排卖120，有物有所值。其实鸡肉降下来以后，我们想要，那也是出了事情之后你才特别去降价的。卖120，我发现你有在狡辩。狡辩，光原材料就给人家70块，加盟主要赚你七八。你卖120，应该我们是应该是。没关系，小孩子听不懂。大家都是华人，我们讲的同样的中文，只是你不需要因为这样子来消费我，或者是来做什么？我做我的小生意，赚一百七百，我犯到你了吗？对不对？我犯到你了吗？哪里那个叔叔那么好吃的脑残？就是我是不是有说东西有好吃的吗？啊，做了，刚好这样，华人不是。不用在那边搞对立了，台湾人，我在台湾也十几年了，真的是狗都不行。不愧是曾经的中路野兽，别人是见面三分情，臭椅子是不留情面往中路硬切，直接在超哥的场子不停戳超哥的怒气值。你以为小孩子听不懂脏话，但就连5岁的小妹妹都比臭椅子还要会做人。两人吵到后面也不管什么脏不脏话了。听说你很讲求 CP 值是吧？醋饭不够醋是吧？超哥一个醋不及防，直接请臭椅子吃了一顿醋饱，把他当椅子再砸。我买的东西我吃不下了，还要我用餐吃饭吧。就是这样的老板，真的很屌，蛮屌，还可以吧。我们接受任何商业，那你就不要吃什么国企嘛。如果像我来四店的话，我怕讲什么啊？就是投投东西嘛，还是怎么样？搞不懂。为什么要吃国企？快吃快喝，再。不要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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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我没有拍。台湾人。我没有拍了，真的没有拍了。给我一剑！操你妈！快跑！快跑！快跑！不要跑！不要跑！不要跑！别动！忍一时风平浪静，忍不住一拳下去，两人从去年吵到现在终于又有大场面了，只是画面有点太过粗暴。在超甲组海鲜上演假上环节，超哥第一拳挥在臭椅子的脖子上，我还以为是要爱的抱抱，结果是在路边拳上，然而在擂台上打跟在街头被围殴是两码子事。一言不合就用暴力是不对的，各位观众请勿学习，管好嘴巴也管好拳头。臭椅子被痛殴送医后，头部缝了十几针，身上还有多处擦挫伤，而超哥也被一线刑犯逮捕，遭臭椅子怒告伤害、杀人未遂、恐吓及违反组织犯罪条例等4罪，只是会不会成立又是另外一件事了。思虑之下，所以我就用我超派铁拳揍了他一顿，跟社会大众道歉，使用暴力本人就是不对的，不好意思，对不起。他到我店内用餐，应该说本来就不安好心嘛。他到我店里面用餐的时候，如果讲我的东西很好吃，那谁要看？所以他本来就不安好心，就是让黄鼠狼给鸡拜年一样，打人是不对的。时间如果再倒回一次的话，我还是会揍他。超派，超派，超派。
这个男人太狠了，竟然能说出招式却不笑出来。原本以为已经和解，如今再度打上心结。一个还在打贩毒官司，另一个被网友挖出有推衣服打警卫，无照酒驾撞人前科，两人当不成朋友，还是可以一起去当狱友。打人就是不对，做错事就是要负责，但有些刑则花钱就可以解决了。超哥已经50,000元交保，而整件事最令人同情的受害者还是那个被吓哭的小女孩。人的味觉是需要训练的。Hello， 大家好，我是阿詹，我在上传今天的特搜，快呀、啊、快呀、啊 no. ！Oh my god， 又是黄标 ，YouTube 啊，真的不太喜欢老儿特搜，让我知道谁喜欢，别再看你旁边啦，勇敢的加入老天鹅娱乐会员吧，快看快看快看，自信的你真是充满魅力呢。会员除了能够帮助我们做出更多企划，还能获得这个、这个，还有这个。可是我都没有兴趣耶。没关系，因为你还有超级感谢，支持老儿，支持优质频道。傅昆萁争立院龙头。回顾国民党的历史，有分有合，起落落落，唯一不变的传统就是内斗，从中国斗来台湾，从执政斗到在野，如今成为国会最大党，又演出你我最熟悉的内斗。2009年被国民党开除党籍，前年又再度回锅蓝营，当县长时因炒股被解职，当立委时又因炒股被判刑，到监狱继续爽领立委薪水。那个在花莲屹立不摇，出场都有 BGM 的五星县长花莲王傅昆萁，昨日向韩总下战铁直球对决，直球对决，直接彰显全国基层百姓小草的民意。如果傅昆萁能够有机会来担任国会的领袖，是8个月内没有完成国会的改革，就应该要辞去领袖的职务。有草大家拔，刚好花莲的草特别多，地灵人杰果然养出英雄豪杰。除了支持民众党的诉求，将健全立法院听证权及调查权外，花莲王还发下豪语，18个月做不到就下台。这番言论的自信我给100分，但是现在国民党当家的可是那位朱大人呢？韩江佩一定是坚定的。个别委员他们的一些行动，我们不予评论。看起来到现在为止，只有傅昆萁有公开回应，所以我们希望说，凡是要选的先表达他愿意支持国会改革的意愿，那我们再决定说我们要支持哪一边。握着8张票的柯老板，终于体会到老三的好了。40岁以下党员只占全党4%的国民党，全员打得一身好太极以外，还搓得一手好汤圆。昨天花莲王才下战帖，今天就牵起韩国瑜的手，果然政治是一时的。兄弟是永远的。我想今天国瑜院长是大家一致公认最有战斗力、最有行动力的一位院长。个人啊，荣誉并不重要，我选择支持韩国瑜先生参选院长，江启臣先生参选副院长。昨天的敌人，今天的兄弟，果然大于八旗小草的民意。距离立法院长投票剩下10天，国民党的团结会不会又有变数？民众党还在想当关键少数。至于刚开完庆功宴的民进党，酒足饭饱再来根烟后，看着隔壁一团混乱，自家人很有可能要连庄院长了。地下院长跟地上院长也放飞自我，唱起红白脸。拜登的民主党在众议会里面已经不是多数，不是多数，在野党还是做议长，在民主国家有很多的这个各种组合都有可能。那八旗是没有用的八旗，像八旗你只要用来乱的制造国会混乱，那是毫无作用的八旗嘛。民众党啊，黄章最近跳出来，一副好像天下都是看我，我都看不懂。荒唐！南北韩情势。世界公认的四大火药库，两年内已经引爆了2座，俄乌边界及以巴地区战火正熊熊燃烧，台海不时仍有共机前来打卡。位于东北亚的朝鲜半岛，根据北韩官媒朝中社报道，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上周在最高人民会议上表示，南北韩已经不可能统一，寻求双方和解是一个错误，并呼吁修改宪法，将南韩视为头号敌对国家，必要时将使用武力征服，更关闭3个负责南韩事务的机构，全面切断双方沟通管道。대한민국이라는 최대의 적국이 우리의 가장 가까운 이웃에 병전하고 있는 특수한 환경과 우리는 전쟁을 바라지 않지만 결코 피할 생각 또한 없습니다. 전쟁은 대한민국이라는 실체를 끔찍하게 괴멸시키고 끝나게 만들 것입니다. Oh my god.
曾经的亲人变成敌人，与疯子当邻居的感受，我们台湾人也是略懂。由于在南北韩的宪法中，双方政府都各自主张拥有整个朝鲜半岛的主权，如今金小胖要求修宪，删除当中和平统一、民族团结等字眼，将南韩定调为敌对国家，让朝鲜半岛的气氛再度升温。우리국민들을불안하게만들고대한민국을균열시키기위한정치도발행위입니다우리군은압도적대응역량을갖추고있습니다북한이도발해온다면우리는이를몇배로응징할것입니다대한민국을위협하는것은북한정권이지북한주민은아닙니다북한주민들은우리와똑같이자유와인권과번영을누릴권리를가진우리와같은민족입니다去年十一月，北韩曾发射侦察卫星，为了抗议其挑衅行为，南韩宣布停止双方于二零一八年所签署的九一九军事协议当中的部分条款。另一边，北韩则直接撕破脸，公告放弃所有缔结的条约，并重启军事分界线周围的武力措施。至此，双方进入大军演时代。金小胖不断进行武器试验，今年初还曾在南韩延坪岛海域连续三天发射超过两百发飞弹。南韩一方面开炮四百发回敬北韩，另一方面也联合美日海军在济州公海开启军事演习，未来可能引发擦枪走火的危机。我很害怕。快追踪订阅老天鹅娱乐，随时掌握最新动态。